她是村民眼中蹦蹦跳跳、天真爱做梦的农家小女孩。来个斗鸡眼。可村民并不知道，这个小女孩却为他们许下一个长达10年的誓言，一定要改变他们的命运。为了这个誓言，2011年，周文大学毕业后回乡，却遭遇村民善意的嘲笑。不到2年时间，普通农家女孩却把当地产业规模扩大40倍，带动500多农户致富，成为远近闻名的财富女神。看周文怎样由学生变成财富女神。你好，欢迎收看直播间。今天我们节目的主人公是来自湖南衡阳的周文。2011年，22岁的周文大学刚毕业回到村子时，就是村民眼中一个蹦蹦跳跳、天真爱做梦的普通农家女孩。可是谁都没有想到，不到2年的时间，周文就带动了一个年销售额超过1000万的产业，成了名扬方圆百里、经常有人上门求见的财富女神。那么她是如何在不到2年的时间里完成传奇蜕变的呢？这天，衡阳市电商协会的会员们赶了几个小时的路来到这里，刚见面就把带来的礼物送给了他们仰慕已久的周文。我们就是群里面很多都是在外面的哦，就是都报了，哇，你们可以去拜访周文喽。他说我们能不能坐飞机赶回来？对我们这些男屌丝来讲，说作为一个女神级别的人物，在我们众屌丝心目中都是女神。对。这群用互联网思维做生意的青年之所以将周文称为财富女神，是因为周文在不到2年的时间创造了千万财富，这样的速度是他们无法企及的。我启用大学村官以来都没有说像他这么厉害。虽然外表比较柔弱，但是内心强大到令人震撼。让我们一句话来总结的话，女汉子。他们刚采访的时候，他们说你是女汉子。人家很淑女的好吗？内心强大，内心强大，对，内心强大。谁说的？找他去。马上就来了，周文就来了。而在当地村民和领导的眼中，周文却是另一种形象。最为严的就是奖励的打洋这个打老板。我们也在自己就做他的，你们在我做他一毛的指标啊，没得指标，人家指不出来的。在他的带领下，现在我们几多县的大学生村官啊，也有很多人向他这个方面学习去了。这个刚毕业2年多的女大学生周文，只用了短短2年时间，将乌骨鸡种鸡场由1000只扩大到了10000多只，带动当地500多农户搞养殖，乌骨鸡的养殖规模扩大了40多倍，年销售额达到1000多万元。周文是如何做到的呢？2011年，周文大学毕业，同学们想方设法在城里谋一份好差事，周文却拒绝了深圳一家公司伸出的橄榄枝，回到湖南祁东县专门考了个村官，并且要求回到他的老家阳湖村，口口声声说要带领这里的村民脱贫致富，这让周围的人觉得他动机不纯，太假了。有的说我是疯子，有的说是神经病，有的说你太假了，也有的说你回去镀金的，你这个跳板实际上你也是去考公务员的。老百姓就包括我都有这个想法，你这个年轻姑娘年轻轻的，你那个到这个村里面一次什么作用呢？他我也搞不起来嘛，他肯定是这个乱搞的吧，搞一下后搞不起来后跑了，又到亭子里去了，那大家肯定不喜欢，不相信嘛。周文说，所有的这些质疑他都无法一一解释，因为10年前改变他命运的那件事不可能逢人便说，而他之所以选择回来，正是因为那个藏在心底10年的秘密。阳湖村大多数人都外出打工，剩下的只有老人孩子，没钱没项目，怎么带领老百姓致富呢？
在村子里转了一个星期之后，周文把目光瞄上了自己家的柚子树。1280人的一个村子，改变他们生活状况，很简单的事情啊，多大的难事啊！我一个大学生，他这件事情还做不成。周文家在杨浦村承包了200亩山地种植柚子树，每年他家都会嫁接一些柚子树苗出售，这几年价钱都不错。周文跟父母商量，要将家里的5000棵果树苗免费发给村民种植，价值10几万元。这对于他们家来说是一笔不小的收入。你要把债还清了，再去支持老百姓，那还可以。现在债没还清，好像就是有点提前了一点。1234567。周文心里清楚，10年前的那件改变命运的事对他来说意味着什么，所以他铁定了心要做成这件事。父母看他态度坚决，也就不好再反对。第二天，闻讯赶来的村民不到2个小时就把5000棵树苗一抢而光。看到村民们高昂的积极性，周文的自信爆棚了。我当时很简单，这一棵树挂500斤果子啊，卖2块钱一斤，一棵树就有1000多块钱，10棵树就10000块钱，100棵树就有10万。都好可观啊，我说这村民致富指日可待啊。都简单了、啊、对，我就说像我们村的话，建成一个华西村那样的村也很容易嘛，也不难嘛，是吧。华西村每户村民存款上千万，全村年销售超500亿元，而周文所在的杨湖村人均收入还不到5000元。可是不久，周文发现事情的发展完全出乎他的意料。这个是发的呀、啊、对，几年了才长。当时他们这个树领回去的时候就有蛮大了，他现在还是这样子、哦、你看看看，简直是惨不忍睹。现在都已经开花期已经过了，对，没看到果子。原来周文发现村民们将果树苗领回家后随意种在房前屋后，任其自然生长，这样下去完全背离了他的初衷。给他发几个树，这个树就一棵树只能赚多少钱啊、几百，对，又有收入了。想的很简单，太理想化了。我真的我，所以说我现在就觉得那个理想啊非常非常丰满，就是个大胖子，但现实的就是一个骨架在哪里。周文很快又盯上了家里的乌骨鸡。乌骨鸡是他在大二时和父亲从四川、江西等地引进选育的新品种，这一年刚刚完成种苗的提纯，正准备扩大养殖。见周文又要拿家里的乌骨鸡白送给村民养殖，父母有些坐不住了。孵化出来的小子就卖20块一只，那么的话他一发就是几千上万，多少钱是吧？因为我再没清掉了，没清掉了，我心里就有想法。见父母态度非常明确，无奈之下，周文只好将10年前改变他命运的那件事说了出来。这件事不仅感动他父母，而他也在父母的支持下，用不到2年时间完成了从懵懂的大学生到财富女神的蜕变。2000年，周文的父亲承包200亩山地种果树后，又借债办了一个养猪场，亏了个底儿朝天，欠下180多万元的债务，全家的生活跌到了谷底。我们很难想象周文家当年的生活状态，还好他们保留了当年的一段影像资料。对对，你看，来来，看看，就是我们当时停电，点煤油灯，晚上就睡在这个棚子里面，这还有床啊。这个、就睡在这个地方啊？对，还看到有床。是的，还有床。周文是这个，我跟他爸爸睡这个床，然后换了个蚊子。住在这样家不像家的棚子里，只能靠吃南瓜和萝卜填饱肚子。一年中仅有的2顿肉，还是好心的村民送来的。原来我都不吃，给他们两个吃。嗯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刚才我一个做丈夫做父亲的，有责任给他们幸福，对吧？好，因为实际
老婆小孩都没起来，你说是这不能啊？下都没饭吃，到下一顿还没有苗子的，老百姓家在我，老百姓都支持他，他这个是这样子的，全部是通过大概这个困难日子，大概一起起码过了六七年了。吃了上顿没下顿的生活，并没有给周文多大的触动，但接下来发生的事让他刻骨铭心，并且暗自在心底许下一个誓言。转眼周文就要上中学了，突然有一天母亲找他谈了一次话，让他感觉整个天都塌了下来。跟我聊天说家里实在是拿不出钱来让我供我去读书了，当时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一下就眼泪就掉出来了。一想到曾经给他带来风光无限的学校生活从此就要画上句号，周文的心都碎了。就在他背起行囊准备外出打工的时候，一个意外的消息让他重新看到了希望。我爸说村里面一个村民张明年嘛，他说看得我可怜，他说就是几百块钱的学费都没有，把家里面猪都卖了，我借给我们去读书。我当时就抱着我妈大哭了一顿。采访期间张云莲已经去了广东照顾孙子，正是他的善举改变了周文的人生走向。从那时起，周文暗自发誓以后一定要报答这些好心的邻里乡亲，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现在周文不顾一切地做这些事，就是为了实现当时的誓言。回忆起当时的情景，父母虽然理解了周文这种迫切的心情，但还是觉得他的做法不靠谱。肯定做不成噻。为啥？这个东西我们自己都还没看到我们赚到钱，你就给别人去养鱼。如果说我们一年能够赚那个几十万百八万，都会找我们要的。你现在我们自己都还没扶起来，都还没看到效果，你把别人带起来咋可以呢？周文怕父母舍不得，便拿出自己省吃俭用积攒下的5000元工资，提出以批发价购买家里的500只鸡苗，父母只好作罢。与果树需要3年才挂果不同，养殖乌鸡当年就能见到效益，这样短平快的项目又是白送的鸡苗，肯定会像上次的树苗一样被一抢而空。周文又开始算起了他的简单经济学。一只鸡能够卖200块钱的话，500只鸡就能卖10万块钱。10万啊，你像那些村民他要打工的话要打多少年的工才能挣10万。然而消息放出去半个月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这天上掉下来的馅饼居然没有人捡吗？周文急了，他想不通，自己家养殖乌骨鸡已经有5年，经验成熟，而且鸡苗又是白送的，为什么没有人愿意养呢？2012年7月4号，周文匆匆走出家门，一户一户地劝说村民搞养殖。有我们养殖，我不行不养，这个我把你给你小酒了，给你赚钱，你不可以啊！我哪有养殖天天要吃？俺们如果没小酒吃肥，那我们要本本地。不愿意养。周文没想到，不但村民不愿意养，就连平时最支持他工作的村支书周仲华也不想养。我说你要老百姓知道，我就不养这个东西了，我就这样子的。走了一圈下来，不下雨的是5户，没有一户愿意养的，越跑心里就越凉，就心情越低落。最开始是跳着出去的，回来是低着个头回来的。周文看好的乌骨鸡项目竟然成了烫手的山芋。周文开始不断地找村里威信比较高的周和平，跟他一遍一遍地算账，希望能说服他带头养鸡。最小的能够卖到198元一只，啊，能说比较好的品种好的可以卖到298、398一只。他当时听了这话也笑了，他说你怕是在大学里面读这书读多了吧？你八十买吃六七十块的锅，吃80块的锅，你给吃人家他叫300块的锅，怎么说怎么打人家拉我等等拉我个相信嘛，是吧？曾经养过鸡的周和平越来越觉得周文这个小姑娘不靠谱。
此时周围的500只鸡苗已经长成了1斤左右的小鸡，再过几个月就可以上市销售了。免费发放鸡苗，提供技术，承诺把鸡卖出去，周文几乎把所有的招都用了，村民就是不感兴趣。该想的办法都做了，感觉自己无能为力啊。从刚开始来的一个信心满满了，雄心壮志啊，渐渐的就磨的就有点怎么说呢，冷水泼了很多冷水，这心从头凉到底了。觉得父母是我最后一根救命稻草了。他爸爸又找别人，找了一个了也不行，找了两个不行，他爸爸还没有我的那个资金的高。不信他的，他信我，我怎么说话怎么做基本上他信我的话。母亲一出马，事情立刻有了转机，拉家常的功夫就帮周文把事儿摆平了。我妈就跟他说一下这个想法，他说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我说不是吧，这么容易这么简单。他妈这样还咋肯定的了，他因为答应我肯定就干了也行一样，就对这都放心了，放心了我们就可以就要跟一样。紧接着下来的几天时间里，母亲周平就帮助周文发展了周和平、周共和等5户养鸡示范户。周文这才发现村民一直把他当小孩看待，但是不管怎么说还是大功告成了，周文又恢复了小女孩的天性。看到没有，看到没有，看到了，那么脏一个。这么脏就简单最好玩的，跟那个上山采蘑菇一样。这样轻松惬意的生活没过多久，周文又紧张忙碌起来。2012年10月，周文接到了周和平打来的电话。我个几位啊，这都是我亏是买的的吧，我就我知道亏本的了。我说好，多大事啊，不就是卖鸡吗是吧。周文本来以为销售是很简单的事情，没想到市场的反应却给他泼了一盆凉水。现在都没什么人来买，当时我说我把我的鸡卖给他们，他们就不理了。17、18个是最高的了，卖不动。10元钱的人都小啊。不是这里30块一只的鸡都没有很多人吃，你说200、300，你说有没有人吃？与市场上的普通肉鸡不同，周文的乌骨鸡在山上放养时间长达5个月，为的是五谷杂粮，养殖成本高。这也是他为什么这么定价的原因。但是这样的鸡在批发市场上确实卖不动。眼看着就要过年了，如果农户的鸡卖不出去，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信任将会毁于一旦。周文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。做梦做着做着就想着卖鸡的事情，想着我就赶了一群鸡啊到街上啊，结果一个人都不会要啊，然后一边赶鸡一边喂鸡，然后又赶回来，那些村民呢就那个对我的那个眼神啊，指着我鼻子骂的那种画面了，哦，不敢想象，真的不敢想象。而此时养鸡的村民也都在着急观望，这个女娃娃到底有没有能耐把他们的鸡给卖出去。快2个月的等待让有些村民开始对周文失去了信心。他答应卖不掉，那第二年我就不相信他的了，那这个第二年我就为了就为了赔本就赔了了。这个鸡要是说真的是要卖不出去，他说我在这里再也不可能说话算数了，没有一个人信任他了，从此以后不可能有人信任他。这时候母亲一点忙也帮不上了，只能看着周文忙前忙后干着急。就在周文彻底没辙的时候，他想起了自己的娘家县委组织部，在向部长汇报自己遇到的困难时，周文忍不住哭了起来。部长说要不这样子，他说你别哭了，你看我看了你都揪心都难受，他说别哭了别哭了，说我给你想一个办法。我是反对那些人去读死书的，一心想考公务员，我是反对的。如果他像他们那个扎根来养鸡来搞农业这块，这应该是也应该是支持和鼓励。在县领导的帮助和当地媒体的宣传下，周文终于在大年三十的前一天将农户的鸡全部卖了出去。
刚好是为五个多月的时间，全部给他把我消解了，我是买了2-3万块钱，买了3万多块钱，3万块钱我已经背着自己倒了3万块钱是吧？那这下挺开心的嘛。那是啊，那对啊。右手，左手。春节还没过完，就有不少村民找到周文，主动要求养只乌骨鸡。周文很是得意，整个人一下子抖起来了。哎，你去年早点养，还不早点赚了钱呢？你何必等到今年呢？今年这时候这么多人要，我还不一定，你这里还不一定能够发到你的鸡嘞。2013年，周文向村民免费发放了2500余鸡苗。向来在村民眼中想法幼稚的周文，这时开始考虑最关键的问题——销售。那几百只鸡完全是找领导帮忙，哎，卖的。因为这个事情我不可能总是找领导帮忙了，是吧？哎，因为有关，你说你想这个产业做大做强做好的话，你肯定要自己，走出自己的一个销售市场来。从批发市场上得来的经验，乌骨鸡的销售渠道不是批发市场，而是酒店和节假日礼品市场。他马上调准矛头，主攻衡阳市的大小酒店。一次他是买2个字，分了单啊，给我试啊，给我品尝啊，我觉得这个字很好啊，这个是养生鸡了。打着养生鸡的概念，周文在酒店的销售额稳步上升。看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看这边，灰鸡看到没有？你看看看哪，那只鸡飞得最远。2013年，农户的2500只乌骨鸡顺利销售出去。2014年，周文的种鸡数量扩大到了10000多只，带动500多农户搞养殖。他组织周边几个村的大学生村官一起成立乌骨鸡合作社。同时进军电子商务，销售收入将达到1000多万元。不到2年时间，周文从一名稚气未脱的大学生成长为小伙子眼中的财富女神，村官学习的创业榜样，村民心中的致富带头人，也成了父母的骄傲。他本身家里有锅子，我就找他当时，给我带点给你周文吃的。带给周文吃，想着你啊。对，我不感激自己了，哪个老百姓都感激了是吧？我们都有点不太相信。你不相信，我相信就行了。目标非常的重要，就好比你现在处在一个黑暗的环境当中，如果说你想改变你现在的一个现状，你就必须要有一个前行的一个光点，作为你前行的一个方向。也许你在前行当中，你会遇到过很多的一些困难和险阻。就算你爬，也要一直的往前走到这一点。等到你成功的时候，你回首，你就觉得这一路走来值得。2014年，全国高校毕业生总数再创新高，达到727万人，比去年增加了28万人，被人称为“更难就业季”。大学生如何迅速谋求发展？也许周文的经历会是一种借鉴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想了解节目更多内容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，同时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。好，广告之后一起来看下期节目为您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。原本都市白领，却为了实现当老板的理想，带着女朋友和伙伴重回大山。想法虽好，但现实无情。不到半年时间，他就穷到浑身凑不出100块钱，还欠债30多万元。没有钱，没有人脉，一无所有，举步维艰。关键时刻，却有人给他送来了500万元的投资。陈月洲却说出了这样的话：肯定是会很难很累的，那个，但是肯定会有办法去解决。